宝宝，炎热的风，我却很冷。繁华的城，宝宝，你去哪儿啊？咋子？医院西藏花的地震了，我们黑的医院去不得。我北京闹着去县城买了吃元宵面团包。宝宝，我们不是挂在橱窗里面卖的呀。橱窗里面有很多爷爷奶奶不晓得怎么下单，我们没卖得好多。宝宝，你家一小爷爷奶奶唱过下单吗？这倒是个办法，来叔叔阿姨我教。就像寒冬，安静的夜里难以入梦。这一路真的越走越冷，看着自己真的需要人疼。望着天空，元宵里粉红，低下头谁来解我伤痛？人海之中，人潮汹涌，风雨之中，不见彩虹。我的天空，无比虚荣，不知道明天何去何从。这一路真的越走越痛。那你坏了。哎，圆圆联系好啊。宝宝，入门完没有？还没有，还剩一些。宝宝，我们进去没有？没有，就能在边。安静的夜里，难以捐款驰援西藏。的路程。宝宝，我们捐了好多钱。我捐了500块钱。宝宝，你咋没多捐的？总共才卖了600多块钱，600多块钱，我明天给你买件衣裳。宝宝，我不然衣裳，我们把钱全部捐了嘛。灾区的小朋友比我更需要。好嘛，我们把剩下的100块钱全部捐了。好了，圆圆，今天我们买腊肉田全部捐了，明天我背着钱嘛去买了嘛，再给买件衣裳啊。好，谢谢宝宝。地方有难，八方支援，是我们每一个中国人都应该做的。圆圆，日子我想去煮主食，你把菜洗完了把煮的散好。好。就像寒冬，安静的夜里难以入梦。这一路真的越走越冷，看着自己真的需要人疼。望着天空，眼角一粉红，低下头谁来解我伤痛？
爷爷来吃个鹅翅吧。谢谢宝宝。不客气。宝宝来吃挺好。好，有的。哎，是鸡脖子。来，我推推。谢谢姨姨、奶奶、小红心。